月过来的第一天，我毫不犹豫的把原主看而得不到的老婆睡了7次，只因老婆得知自己的白月光要回国，她就毫不犹豫的要和我离婚。可我非但没有拒绝，而且爽快的答应了。只不过我提了一个小小的要求。此时我跟江清月打了个招呼，便要闪人。江清月一听我要走，心里边顿时泛起了一丝不舍来。她本来想着待会儿跟我喝点红酒，看个电影，好好的聊聊天，如果可以的话，最好再培养一下感情。可没想到我现在就要走了。顾里，我以后可以给你发信息吗？当然可以，你睡不着的时候，寂寞的时候，随时都可以给我发信息。江清月俏脸一红，我冲着她挥了挥手，火急火燎的朝着林柔的别墅奔去。一想到林柔那火辣性感的身材，就觉得浑身燥热难当。不到3分钟，回到了林柔的别墅。可看到她的时候，瞬间不爽了，却是见林柔正坐在沙发上玩着手机。妈的，人与人之间的信任呢？林柔给了我个媚眼，怎么生气了？废话，我都快要气死了。那你气着吧，反正你现在只有15分，什么时候攒够100分，什么时候再给我止痒吧。妈的，明明下午的时候你还告诉我已经有20分了，再加上我为你签下了江清月，现在不应该是25吗？对啊，只不过在我回来之后，发现你不在家，就扣了你10分。操，你干嘛不都扣完啊？那不行，总得给你留点希望不是？林柔，你还真是会做买卖，我爸也这么说。林柔笑得有些得意，来叫爸爸。林柔妩媚的脸蛋瞬间潮红一片，臭流氓！对了，你晚上干啥去了？相亲啊？靠，你要出轨？噗！林柔咯咯的笑了起来，笑了好一会儿，林柔的情绪才逐渐平复了下来。你猜我去跟谁相亲了？你别告诉我是我的那个同父异母的弟弟。你怎么知道？你都让我猜了，那说明这个人肯定是我认识的，而我认识的人当中，身份能勉强匹配得上你的，似乎只有那条去了。你真的好聪明啊！看在我这么聪明的份上，能不能奖励一个试问？想你的美。其实我本来不想去相亲的，但一听对方是身份，我就去了。如果不出意外了的话，你的那位弟弟接下来就要疯狂的骚扰我了。怎么，他看上你了？我长得这么漂亮，身材又这么性感，连你都想睡我，更别说那个垃圾。这倒也是，等他追我的时候，我就当着他的面跟你暧昧一下，你说他会不会气死啊？我笑了，没想到林柔竟然打的是这样的主意。但该说不说，他这一手玩得够狠。如果那条去真的喜欢他，而他却跟我暧昧的话，十有8九会气死他。要不说你值得被我睡呢？滚蛋！说吧，你打算怎么谢我？以身相许吧。真的，除此之外，我想不到更好的感谢你的法子了。臭流氓，我看你不是想感谢我，你是想弄死我。瞎说，我一晚上最多5次，5次怎么可能弄死你？林柔爆笑了起来，不行了，他扛不住了，这个臭流氓实在是太无耻了，他不敢跟我继续聊天了，他怕自己待会儿会笑死。臭流氓，不跟你说了，我去睡觉。稍等，还有个事儿我得跟你说一声。啥事儿？江清月想出张唱片，我答应了，我没问题，回头我就让人去跟那些顶尖作词人邀歌，不用，交给我吧。臭流氓，你说实话，你是不是对江清月有点想法？有啊，她长得那么漂亮，我要是没什么想法的话，才不对劲吧。不过你放心，我目前最想睡的人是你，那你加油，请领导放心，我一定会好好努力的，争取早日睡到你。林柔给了我一个风情万种的眼神，随后起身上了楼。回到了房间后，我便开始了蹲马步。虽然跟林柔聊骚很重要，但蹲马步对我来说更重要。咬牙坚持了1个半小时之后，累懵逼了，这比那天晚上睡安心5次还要累。不过觉得这一切是值得的，毕竟现在多练1分钟，将来爽的时候就能多爽1分钟。第二天刚起床，就看到林柔正在吃早餐。今天的她穿了一条浅色的牛仔裤，将那2条雪白性感的美腿彻底包裹了起来。我痛心疾首地说，林柔，老天爷给了你2条性感的美腿，就是为了让你展示给我看的。可你倒好，竟然包裹得严严实实的。听话，回去换成黑丝超短裙。换你个头，赶紧吃饭，待会儿还要去公司起草江清月的合同呢。这有何难？你让你公司的法务起草不就行了？但我总得审核一下吧，而且到时候还得跟江清月沟通一下，看看他那边有什么条件，这些都是要写进合同中的。我点了点头，正要说话，手机突然收到了沈峰发来的信息。顾里，安心也真是的，非要过来陪我吃爱心早餐，你有时间吗？一起来吃吧。我有些无语，他是脑子有病吗？自己睡了安心7次，昨天晚上还吻了他，都没有炫耀，他只是吃顿饭，炫耀个鸡毛啊！而且最关键的是，自己又不喜欢安心，他的炫耀对我来说也没什么杀伤力啊。我马上回复，知道了，祝你们用餐愉快。看到了我的回复后，沈峰破防了，操，他不是应该气得吐血吗？怎么回复的如此风轻云淡？我知道了，顾里那个畜生一定是装的。想到了这儿的时候，沈峰得意的笑了起来，他决定待会儿将自己跟安心共进早餐的照片拍下来发给我，他就不信顾里看到照片不会气到吐血。给沈峰回完信息后，我便直接将自己跟沈峰的对话截图发给了安心，未了还加了一句，可以让沈峰不要再给我发这种信息吗？我真的好难过。马德，办绿茶嘛，谁不会啊？上次沈峰发跑车的照片之所以没给安心转发，那是因为觉得以当时俩人的关系，就算给安心发了，他也未必会生气。但现在可不一样了，有了昨天晚上的情绪攻击，清楚的知道现在的安心对自己的感觉是不一样的。安心看到我主动给他发信息的时候，他心中莫名有些激动，可当他看到了信息内容的时候，安心瞬间怒了。他一直觉得沈峰虽然长相变了，不再是自己记忆中的样子，可他依然温文尔雅，纯真善良。可现在看来是自己想多了，没有多余的废话，安心直接将电话给沈峰打了过去。安心，你到了。闭嘴！我问你，你凭什么给顾里发那种信息？沈峰傻眼了，不是，那个畜生竟然将信息发给了安心，他是怎么敢的？但眼下不是计较这些的时候，当务之急是赶紧把安心哄好。沈峰委屈巴巴地说，安心，我真的是好心邀请他来吃早餐的，你相信我，我没有任何的恶意的。闭嘴！你明知道顾里喜欢我，我跟他离婚本就已经让他痛不欲生了，可你倒好，还敢发信息挑衅他，你是怎么想的？沈峰慌了，安心，我知道顾里喜欢了你很多年，但我真不知道你们离婚让他痛不欲生啊，我以为你们是协议结婚，我真的是看在大家同学一场的份上才会邀请他来吃早餐的。沈峰，别把我当傻子，直说吧，你
你在我这儿的信用正在急速下降，一旦成为负数的时候，就是你滚蛋的时候，早餐你自己吃吧。说完，安心直接挂了电话。沈峰气炸了，他真想问问安心，到底谁才是他喜欢的人。他不敢再招惹安心，他真的怕自己的信用会突然变成负数，到时候恐怕连个哭的地方都找不到。安心给沈峰打完了电话后，便赶紧给我发来一条信息。他本来想说打电话的，可是他怕听到我那难过的声音。你不要难过了，我不会去跟他吃早餐的，而且我已经说过他了，让他以后不许挑衅你。信息发出去之后，安心便焦急地等待着我的回信，可等了半天也没得到回复。安心现在觉得肯定是沈峰的炫耀，深深刺痛了我的心，让我现在正处于一个极度伤心的地步，不然的话不会不给他回信息的。安心越发懊悔，自己为什么非要答应沈峰去跟他吃早餐啊？若是自己不答应他的话，也就没有后面的事情了吧。想到了这儿的时候，安心又想起了沈峰给我发去的信息，他好不容易压下去的怒气再次喷涌而出，他甚至有种想要狠狠抽沈峰几个大逼斗的念头。我看到了安心发来的信息时，忍不住笑了笑。很显然，昨天晚上自己的表现不错，让安心已经陷入了强烈的愧疚中，不然的话，他也不会跟我解释这一切。你笑什么？没什么，就是沈峰给我发信息挑衅我，我反手就把他挑衅的话转发给了安心。说起来，这个油腻男昨天还给我发消息了，你知道他多恶心吗？跟你示爱了。我一脸吃瓜的样子，比这恶心多了。他给我发了一张他的照片，而且还露出了他那恶心的胸毛。最恶心的是，他又撤了回去，然后很无辜的跟我说他发错了，要不是还想斗一斗这个脑残的话，我真想当场拉黑他，太恶心了。噗，我绷不住了，爆笑了起来。知道沈峰是个绿茶，可没想到他还是个脑残啊！在安心面前装出了一副深情款款的样子，转头就开始撩拨林柔。可惜林柔不是安心那个舔狗，真想时间突然快进一下，快进到安心知道那个油腻男真面目的时候，我想他肯定会崩溃，想想就觉得好爽啊！有多爽？我笑眯眯的问林柔，林柔瞪了我一眼，这个臭流氓又在开车了。俩人正聊着，绿泡泡响起，信息是区发来的，大哥，恭喜我吧，在我妈的不懈努力下，爸爸同意让我继承顾家了，而你，我的大哥，将会彻底变得一无所有，你是不是很难过？没关系，我高兴就好。一股滔天的怒火瞬间从心中喷涌而出，对，这是我自己的情绪穿越而来。读取原主记忆的时候，除了觉得他窝囊之外，更多的是心疼他，心疼他曾经遭遇的一切。现在这个区如此的挑衅我，能爽才怪！麻痹，给老子等着，等老子站起来的时候，非要干死你们顾家！你怎么了？脸色怎么突然变得那么差啊？那个油腻男又挑衅你了？不是，是我那个便宜弟弟，他给你发什么了？林柔一脸的好奇，没什么，日常挑衅罢了。你竟然还能笑得出来，那怎么办？我该哭吗？别郁闷了，等你征服我之后，我替你报仇。怎么报？搞垮顾家如何？走，我们现在就去床上。想得美！臭流氓！吃罢了早餐后，我坐着林柔的车去了她的公司。林柔要弄江清月的合同，我则是去了9楼，那是林柔答应让我用的办公室。整个9层占地面积1000多平米，正如林柔所言，里边的办公设施一应俱全，尤其是老板的办公室，装修的极为低调奢华，而且风景相当不错，放眼望去便是一览无余的江景，很是满意。我坐在宽大的老板椅中，看着窗外的风景，用手机搜索着一些招聘软件。是的，要开始招人了，准备做外卖。虽然手里边现在就1个亿，这点钱想把公司做起来，简直就是杯水车薪，但前期肯定是够了。等到将公司组装起来后，就可以开始新的融资。正盘算着，手机突然响起，电话是一个被助教陈青山的人打来的。搜索了一下原主的记忆，发现对方是大学同学，而且关系似乎还可以。接起了电话，李哥，最近在忙啥？瞎忙。你怎么想起给我打电话了？想求李哥你帮我个事儿。啥事儿？能给我介绍份工作吗？我是真点走投无路了。你会干啥？我只会敲代码。我眼睛一亮，这不是瞌睡就有人送来枕头了吗？要知道，现在最缺的就是码农啊，毕竟得开发外卖的 app 软件。不过也没有马上就答应他。你先来金港大厦 A 坐9层。半个小时后，一个头发稀少、身着格子衬衫的年轻人出现在面前。我盯着对方看了一会儿，终于跟记忆中的那张脸对上了。李哥，好久不见啊！陈青山笑了笑，我点了点头。我记得大学的时候你头发很浓密啊，怎么现在发量这么少？别提了，当了3年码农给搞的。倒是李哥你还是一如既往的英俊，说说吧，你啥情况？陈青山叹了口气，别提了。李哥你记得季伯昌吗？谁？咱们班的季伯昌啊，当时跟沈峰玩的特别好的那个垃圾，有点印象。信口扯淡，压根就不记得陈青山说的是谁。那垃圾去年被上一家公司开除后，求了我半天，让我给他找个工作。我念在同学一场的份上，求了我领导半天，把他招了进来。可谁曾想，招进来的竟然一条毒蛇。他做什么了？他妈的进来后不好好的干活，整天溜须拍马。就在前几天，我们组的兄弟夜以继日的完成了新项目的开发，可那垃圾却把功劳揽到了他的头上。我那领导就是个眼盲心瞎的蠢货，我跟他理论了半天，结果不仅没什么卵用，还被开除了。我不爽的是，他开除我也就算了，竟然把我们整组的兄弟都给开除了。而且最可气的是，他利用自己的背景，竟然对我们全面的封杀了。我是真的没办法了，才求到你这儿。对了，李哥，那孙子好像还是你弟弟顾伟。陈青山点了点头，所以你一直在他的公司上班？对，我是心中一喜。虽然陈青山的话并没有引起我的共鸣，因为经历过的背叛比这狠太多了，但现在缺人啊。至于顾伟，我丝毫没有放在心上。你整组有多少人？11个。陈青山，我倒是觉得季伯昌那孙子帮了你一个天大的忙。李哥，你这话是什么意思？简单的说，我准备搞个公司，现在正是最缺人的时候，尤其是缺像你这样优秀的软件开发人才。李哥，啥话也不说了，我愿意跟着你干。不仅是你，最好把你们整组的人都给我挖过来。陈青山，
你上家公司给你开的月薪是多少？2万，很好，我现在给你5万，并且从现在起，你就是咱们公司的技术部部长，干得好的话，我还会给你原始股份。李哥，啥也不说了，从现在起，你就是我爹，滚蛋！我可没有你这么丑的儿子。接下来，我跟你说说我的计划。李哥，你说。用了半个小时，将自己的想法跟陈青山说了说。当陈青山听完了我的商业计划的时候，整个人有种头皮发麻的感觉。所以李哥，接下来我需要做什么？你把那些兄弟挖来之后，用最快的速度给我搞出一个外卖的 app 来。没问题，李哥，这事儿不难，大概需要多久的时间？1个月足够了。不行，要快。陈青山咬牙，那就半个月，我们加班加点搞。我这才满意的点了点头，随后又跟陈青山说了一些自己的需求以及软件上需要添加的东西。陈青山用手机全部都记录了下来。聊完了这些，我语气很是严肃的说：“陈青山，这事儿不管是对于我来说，还是对于你来说，都意义非凡，希望你能保密。”李哥，你放心，我不会泄露半分的。招人的时候，对方的技术固然重要，但人品也要过硬，明白？行，去忙吧。陈青山重重点头。离开了金港大厦后，陈青山打开了绿泡泡，在名为技术为先的群里边发了一条信息：半个小时后，老地方见。我有天大的喜事宣布。送走了陈青山之后，我便去了林柔的公司。林柔正在听音乐，准确的说，她听的是逍遥叹的伴奏。看到了我的时，林柔娇媚一笑：“你来的正好，编曲搞完了，你来听一听。”这么快？那当然，我可是交代过他们，一定要用最快的速度搞定。走到了他的跟前，林柔主动将属于他的老板椅让了出来，看看哪里还需要改进。我也不客气，直接坐在了林柔的老板椅上，然后点击了播放。一番听下来，总体是满意的，虽然没有前世那么完美，但也能打90分了。如何？林柔神色有些紧张。还可以吧？那是不是可以去录音了？可以，那走吧，我们去录音棚。林柔的公司就有录影棚，各种设备多如牛毛，看上去特别的专业。录音的人叫孙世杰，跟他简单的沟通了一番，便进了录音室。很快，录制结束。孙老师如何？孙世杰连连点头，他有点激动。林总很好，顾先生的水平很高啊，完全不弱于那些专业的歌手，而且他的音质很棒，很有特色。我觉得他如果做歌手的话，再凭他的外形，他的嗓音条件一定会大火。还需要再录一遍吗？林总，我觉得不用了，已经很完美了。行，你尽快搞定，下午让宣传部的人把那部仙侠剧的预告配合着这首歌开始在网上预热。明白。两人说话的间隙，我从录音室内走了出来。怎么样？林柔娇笑着说：“很棒，简直完美啊！看样子我还真是厉害。何止厉害啊！走，我请你吃饭去，顺便替你出口气。”什么意思？你的那个便宜弟弟约我吃饭，我本想拒绝，但一想到他那么欺负你，我突然想给你出口恶气。你打算当着他的面跟我搞暧昧？对啊，昨天跟他相亲的时候，他看我的眼神那叫一个龌龊，想必是对我有点想法的。既然是这样的话，那咱俩当着他的面暧昧一下，岂不是要刺激死他？好主意，到时候咱俩来个湿吻，他能气哭吧？坦白的说，对于用这样的方式去出气，没有一丁点的爽感。真正的爽感是直接让顾家破产，让他们无家可归，家破人亡。但既然林柔想用这样的方式帮自己出气，那肯定不会拒绝。毕竟谁能拒绝跟一个尤物搞暧昧呢？林柔白了我一眼：“你倒是敢想，还湿吻？你怎咋不说咱们干脆当着他的面睡觉呢？我倒是无所谓，就是怕你害羞啊！滚！”俩人一起出了公司。臭流氓，你想不想当明星？你怎么也这么问？怎么还有人问过你？对，安心昨天也问我。臭流氓，你不会也给他创作了一首歌曲吧？对，给他也弄了一首。臭流氓，谁让你给他创作的？他都为了别的男人跟你离婚了，你怎么还给他创作？怎么你还喜欢他？你哪只眼睛看到我还喜欢他？我只是想睡他。林柔又气又觉得好笑，这个臭流氓简直无敌了，这么不要脸的话说得这么理直气壮。林柔很想反驳几句，可他一想到自己现在跟我最多只能算是朋友，自己似乎还没资格管我，可不反驳吧，他心里边又有些不爽。你跟安心现在是怎么回事？就那么回事吧？那他怎么让你给他创作歌曲？还不是怪你，你把逍遥叹发给他，他就不爽了。林柔愣了一下，他突然想抽自己可真是蠢死了，好端端的刺激安心做什么？林柔后悔死了，看样子以后不是什么事情都可以拿来刺激安心的。臭流氓，你以后不许对他这么好，听到没有？为什么？因为我会不爽，而我不爽的话就不会让你睡我。林柔，我只是你花钱请来配合你演戏的，既然是这样的话，那我睡谁也跟你没什么关系吧？还是说你入戏太深，喜欢上我了？顾里，你可真搞笑啊！你觉得我会喜欢上一个离婚的男人吗？我只是觉得你现在是我花钱请来的，要是不忠于我的话，我当然会不爽。我拍了拍胸脯，吓死我了，我还以为你喜欢上我了呢。林柔越发不爽了，这个臭流氓是什么意思？不会是安心给了我这个流氓什么承诺了吧？这个念头出现的时候，林柔心中瞬间有些惶恐，不行，千万不能让安心把顾里抢走，大不了先给顾里一点甜头。待会儿吃完饭，我们去泡温泉吧。好啊。说话间，餐厅到了，又是一品鲜，发现自己真是跟这儿干上了，穿越过来3天了，来这吃了3天的饭，再好吃的饭也会腻啊。林柔，海城就没有其他餐厅了吗？怎么吃腻了？废话，连续3天了，每天在这儿吃，就算再好吃也会腻啊。那你想吃什么？我想吃火锅。行啊，下午泡完温泉后，我们晚上吃火锅。林柔，你果然是人美心善的代言人啊！你看，我想睡你是有原因的，你可真无耻！你想睡我，难道不是因为我长得漂亮，身材性感？坏了，被你识破了！林柔大笑了起来。俩人很快到了包厢的门口，林柔直接推门而入，我紧随其后。偌大的包厢内只坐了一个人，看到了他的时候，我有些无语，因为这就是我的那个便宜弟弟顾伟。顾伟看到了林柔的时候，心中顿时激动了。没办法，林柔长得太骚了，而且身材也极其的性感，一看到她，顾伟就想到了床。昨天见到她本人的第一眼的时候，顾伟就发誓一定要把她弄到床上去。忍着自己的激动，顾伟正要跟林柔打招呼，可话还没来得及说出口，他就看到了林柔后背的